恭请陈讲师慈悲，前到一躬，蹲到一躬。谢谢大家好，来请坐。坐下。免费提备。我觉得从我们的师德、同时，老年的大德，护理师达、委员师，各位前辈的光有机会在光野的某电动将来典礼。我们今天这一节课要来互相来勉励的一路，就是上天降道之因缘。我们刚刚经过一节课。人跟道的关系。那这节课是另外一个角度，上天为什么提到道？我们从小到大，我们所接触的环境，多数都是在我们的日常家庭生活当中，觉得也蛮习惯，但是慢慢长大。就是个人的环境、工作场合感受也不同。但是今天能够来到这里的人，就是借由这个环境，让大家的感受，本来在各种不同的角度，借这个场合，让大家的内心会越来越一致。就是在地中来求什么？求同，这很重要。一个社会。如果很多人的心都化为一致，就比较不会动荡。一个家庭需不需要大家同心？如果一个人一个心，一个人一个想法，这个家庭会和谐吗？不会。兄弟姐妹感情要好，是不是他们大家的心方向比较一致？这样好像有讲，不贴切，看电视就好了。家里就有电视机，如果每一个人、2、3个人看的节目需求不同，是不是会造成纷争？所以现在电视机会那么多台，大概也有原因啦，因为大家的心不见得会一致。包括现在这个家庭里面的房间里越来越多，甚至再严重的话，会觉得房子不够住。特别的贵啊！一个儿子一间房子不够，3个儿子好像父母亲要赶快心理准备啊！一个兄弟，一个人准备一间，相对也可以显示出现在的人的想法、习惯，好像不容许别人先看到自己，所以耐心也不能接。所以我们原来每一个人的心照理就应该是。各位姐姐有没有看过动物的习惯？我们看很多的动物啊，它们的生活形态，动物学家可以把它研究出来。如果你有看到那个动物的习性节目，一看就很清楚。可是人好像这个习性好像不容易研究出来。有没有说有一个学家学者，都把每一个人的习性做一个节目，把它弄得很清楚？容不容易？恐怕连你父母亲对小孩子的习性你都弄不来。所以，假如说我们人啊跟动物一样，大家都是动物。动物很多种，好比说一种动物牛的话，还有1万只、1万头牛，可是它的习性、它的心态是不是都很一致？很成群结队，大部分可以这么讲，很有规律。如果说有1万人，他的心能不能像动物这样这个心？没有1万人，一个人的心就可能有1万种心，一个人哦。所以你看，一个人有很多种心，那很多种动物有一个心，所以谁比较复杂？所以我们人的心就是善变，甚至我们人的行为习惯，好像没办法从外表看得出来。可是我们看很多种动物。动物从它的动作当中就可以看出它大概内心是什么，都可以预测得到，可是人心很难预测。所以各位姐姐，我们人心善变，也就是我们的骨干。
分所在。同学早上有看到我们外面庭院那边，写一个尽心知什么？知天。而一般你要做很多的学问，学问是越做越多，可能越复杂，越它有它的规律。可是要学到的人，他是每一个人越来越简单。如果越来越简单，那你生活也简单，心情也简单，那要快乐也很简单。那大家现在想说，哇，我想办法让我怎么快乐？可是想尽很多方式，那些快乐都是比较短暂的时间。现在好比说流行什么节目，我们去看一看，看完了以后，你的快乐慢慢好像也不见了。有的人说我来上班。家庭过了一段时间，觉得心情很烦闷，想要调心，所以现在调心的方式现在很普遍，就是旅游国内国外的旅游。大家想想，如果说借由旅游能够调心的话，那今天有没有来听到？大家都去旅游就好。如果说我们换个方式，好，今天不要听道理，也不用说到，就来旅游来调心可以调的话。当你要去旅游的时候，之前要不要忙正事？该交代的工作要交代，家务事、工作的事情、学校的功课都要把它弄好。等到你开始欢欢喜喜的要去旅游，出了门，比如说让你10日游好了，等到第8天、第9天，心情不一样，要回去了。回去的心情跟出来的心情就不同。等到回到你的家庭或是你的工作场合。学校以后发现，这10天来的工作，你要不要再去负担？家庭主妇回来以后，家庭凌乱，学生功课很多，工作场合这些事情等于是你10天的那些修行到10天以后，通通要把它恢复过来。结果那些乐变成后面的都恢复过来，算来算去好像也得不到什么好处了。所以出去的心情跟回来心情差不多，回来好像。之前的时间的快乐，好像后面那些紧张都又恢复过来，结果也没有占到便宜。那相对应该可以把第1节做起来是很累，真的很算累。下午第1节就是累，没有经验，先有数了。这是我一个生理指诊，还在无形当中难免。不过你看一天的法会看下来以后，一开始都是。等到我们结束的时候，天班结束以后，会不会觉得大家欢喜心都出来了？每一个人都很高兴，不晓得是快下课的高兴，还是这个束缚的解放高兴呢，还是内心法喜的高兴？相信两样都会。所以你看，经过法喜，听一些道理，反而不知不觉当中，让你的心会静下。上课要练习听课嘛。听课有一种心情，各位会不会发现，当你看到一个刺激的节目，这个剧情非常的让激荡你的内心，大概晚上12点、半夜1、2点，你精神还好不多的，继续看，甚至打牌的人，有没有人说打牌打到一半就睡着？会输赢很清楚，甚至到白天一个晚上不睡都没关系。那相对来听道理，好像10分钟就差不多了。要让你准备要钓鱼，精神不是很好，甚至平常在外面听一些是非的话，这个精神特别好，记忆力也特别强。在讲很小声的话，你会不会想去听啊？人家越小声，你好像越注意力，身边又有麦克风，又有姐姐这样肩膀肩膀拍一拍让提神，这样拍一拍你才睡着。讲是非你不用拍就是个好朋友，甚至等你听完了以后，你刚刚在讲些好比说讲是非的时候，你昨天讲些什么？你还占记得牢围，而且可以尽情的发挥，甚至3个月前的是非，你现在都还记得。各位请你想一想，人就是一个毛病，喜欢看吃鸡，听是非，那听大道理听过了，听就睡觉。现在有没有想到这个情形？听是想睡觉，当然人心的主义呢要正正经正，不过这是一个问题。
原因出在哪里？因为我们的人的心不容易清净。清净经有这么说：人神好清，而心长足。也就是神要清。我就昨天进来看到一个神怎么上？这边是怎么上？神元山。啊？神元山。神元山，这个元3点水，原来而且是清澈。这神是这样清。不过呢，我们在场的各位姐姐，大家都来到神元山，不过每一个人的心可不见得会一样。所以这样人的神本来就是很清，可是为什么清不下来？人神好清而心扰之，你的心会干扰，这个心就跟你的神啊，心神，你的心会干扰。那人心靠什么？好静。人的心都喜欢静，大家有个共同的兴趣，每一个人的心都喜欢静。你看，当一个人很烦闷的时候，非常苦恼的时候，人家一直吵他，会不要再吵我只要图个清静就好了。你只要图个清静就好，人的心有一个共同的兴趣是要静。可是呢，人心好静而什么？欲情，欲望，那个欲望就像拉大绳一样，拉的让你这样。所以各位姐姐，心要静的话，我们就讲说，常能遣其欲而心自静。遣其欲啊，把你的欲望把它遣送走，你的心不用常静。诚其心，常用诚心的时候，诚其心而神自清。你的心把它澄清有一个神自的自清。所以啊，我们今天来的动作就是先遣其欲，那个欲望先把它送走。可是偏偏不是这样，我的欲望就是喜欢看诗的诗对，看诗集，所以新闻现在的新闻就是看诗集，对，才叫新闻。如果今天的新闻节目从今天开始都好，我在宣传大道。从现在开始，新闻节目会把一些我的课程大道、是把它列在里面，请问还有人会看新闻吗？还是会有，这比例呢？从我们听课的感受就知道，听10分钟就是睡觉。你说新闻这样子学课就在这里，也差不多10分钟，很多人就离席了。所以这个原因就是我们的有这些的欲望。有一次呢，关圣帝君就讲，他说什么是万祸之门？万祸，那时候就问很多人，因为那时候是办事的人办。他说什么是万祸之门？一个字就好。叫了好几个同学也没叫出来，最紧张，所以越紧张越刺激哦，一定不容易忘记。到现在大概10多年以前，到现在都记得，就一个字欲望。你看，一个欲可以万祸之门，社会的案件都欲望很深的。好，我们人吵闹就会一个习性欲望就是这样，所以来佛堂听道理就是把欲望慢慢烧走。所以听课你要学的时候，我们今天纵然一节课啊，而且等一下讲完的那些，根本没听到什么，起码那节舍出了些什么。你把个人的私人习性欲望，借由这个庄严的场合送掉一些，所以也因为你送掉这些欲望，你的心就清净一点，所以下课就很高兴。纵然你打瞌睡好了，可以。这边能够打瞌睡，为什么能够打瞌睡？也因为你内心的那一份很清净。麦克风的声音这么大，只要你这个椅子坐下来，经常做睡觉，你想想是什么原因？难道不是你内心相当的静？因为有人静的话，是不是心里会安全的睡着？定静安全的。所以各位先想一想，你在家里如果说吹着冷气，睡着沙发，在高贵的名床那里睡，如果你心中有欲望，你可能会睡得着吗？今天坐在这边，声音这么吵，椅子这样坐起来，你还能够睡着？就算没冷气吹，你照样睡得着，还是照睡。原因就在哪里？因为我们内心已经有静，心已经有静，所以各位姐姐这样想来想去，我们来佛堂这边上课是听道讲道，是外面听课讲课。道不是用讲的，就借由这些庄严的场合，诸佛的护持，纵然你都没听到什么，是你已经舍弃了。你不知不觉当中，你已经清净。啊，或许在之前，我觉得位置他已经回头了，他可以听不懂，我
在上课，闽南语是听得懂，不过他一节课坐下来，大概睡觉的时间就多了，一坐下来就开始打瞌睡，一节课1个小时，他大概睡50分钟，足足有余。但是他还是又来上课，又来打瞌睡，80几岁了，可是睡了一段时间，越睡越进步。他的进步就是睡觉时间越来越长，精神越听越多，甚至他不但来这样，打瞌睡，他还会上课还会找他邻居的人，70、80岁来听到。照理讲，他为了睡觉的话，也是找那些失眠的来陪他睡觉，结果他找来的人不见得会想睡觉，结果来上面继续听，听到最后越听越进步。所以他来这边就不是要睡觉的吧？他来这边他有感受，所以他现在闭关以后，我觉得到了很高兴，我已经不高兴。他的心情，他的涵养修养，因为在一段时间慢慢的成长。这先佛曾经有讲过，尤其老人家，常常要接受佛光普照，多听道理，慢慢你的脾气毛病就会慢慢越来越改进，因为你的欲望越少越来越清净，你的面相你的命运你的面相就改变。所以各位学姐，这样我们2天法会分下来，今天来的话，每个人的气色面相不太一样，是等到你闭关以后，等到明天吧，明天要闭关了，明天闭关以后，你看每一个人的欢天喜地，高兴不得了，无论大小都高兴。事实上，他当中就有一份的，因为佛光普照，因为我们能够亲近，这些不是用言语，不是用什么道理可以讲，所以也因为这样1次、2次、3次，1年、10年、20年，终其一生，你看一个人的修行，一个人的学习，因为这样的提升，这是很公平的，每一个人都公平的。所以倒不是说你认识字不认识字，你体力好体力差，而是你那份心能够肯舍，都是公平。如果这样一辈子常常这样去善良，都会见贤明，要让你痛苦这样难，快乐也很难。这是我们光这个世界题外话，就已经花掉了几年，因为出事了，因为要建立一下我们3个的先清楚，没有困难。就算你打瞌睡，那也是你很静的时候，因为你良心很静，不是你体力不静。不过醒来的时候要坚持有的跑，尾巴是很丢了，不要浪费掉。打瞌睡的时候打掉了，没关系，要醒来就赶快处理。也算刚好阴阳消化之道。我们开始来讲共同比例说上天教化是因为里面的内容。在讲说，就用什么角度理论，或者想来想去还是比较保险的。以先佛讲过的里面的内容，都是我们老母批的《黄母训子十戒》，《黄母训子十戒》没看过，《训子十戒》里面开始，它是民国20几年的时候批的圣训，以里面的内容做基础。为什么要做这个？因为他会讲错，我讲错，我就以这为主，那还是体验。那后解是成龙人的慈悲厚爱来学习讲这一道理。那为了要把这个上天降到的因为上天的事不是后解，小后解才帮我讲什么意思？还是以老母降道里面的内容，把它稍微各界稍微整理一下。事实上，更多的内容不是这些会者在这边。为了提升大家的精神，我们来换大家练。我们把第1段的部分来练，好不好？练的时候也让大家有机会。后节讲话是大家现在大家练的时候，或者是吧，后节我们一起好不好？对，开始。礼天故乡，不要讨厌乡。随意玩耍，能兴荣化彩虹，无量尊严，不惧寒，不惧暑，无数无管，无阴阳，无对待，
事理纯然。白羊旗讲的话就比较白话，白羊旗是普度法，普通的人都可以接受，所以白羊旗的道理用最简单的方式，所以它的经典就是让大家比较容易听得懂，比较白话，所以连天也把它分成很简单，离天，然后呢7天、2天、3天嘛，那如果说把它切割好几十天，那也可以，但是为了让大家来很简单。但是当中的道理是，所以我们现在最简单的就是离天、7天、2天。这边来讲离天，离天是故乡。讲到故乡，第一个就想到我们自己的家，我是生在哪里？那故乡对我们重不重要？仔细去想也很重要。我想到现在很多事情，这些都解决不了，也要想故乡。那故乡就像什么？就像树木有没有？树木一开始它那个种子埋设的地方，那个地方开始扎根最底端的根，当然有了根才有什么？茎、枝叶。所以这个根是不是一直维持让这个树木能够活？对不对？各位觉得树木的根重不重要？重不重要？重要。重要。根如果断了，它能不能再活？可是我们眼睛看得到是根还是枝叶？就像你们人，说人啊，这个长得好好看，这个修得很好，你看的外表就不重要，他那个根哦，看不到。这个根如果走了以后，你就完了，像人的灵性一样。你看人的灵性，你看得到吗？看不到。这灵性一离开以后，各位姐姐，这个人多有才华，高官厚爵，名利双收。你做身强体健，灵性一离开，这些都不行，包括小孩子看不到，所以各位看不到的是不是更重要？就是人天天就是往看得到的地方去努力，搞了老半天，一辈子过了以后，根在哪里不知道，所以要回到它的根本处，容不容易？哎，问题就是在这里，所以我们必须向下扎根，必须
现我们家的橘子会有些柴，还有特别习惯。发现那个橘子好不好吃哦，从外表大概就可以判断出有7、8分。有过去去选橘子的话，这一颗的橘子要选到最好吃的大概是在哪里？10之8、9都不会偏差。有一个原则，那是什么原则？那个橘子要好吃不酸的，一定是长在太阳照得到的地方，从早上照到晚上，风吹雨打最严重的地方，最苦命的人最好吃。它的皮肤看起来超毛细孔不错，可是那个橘子如果长在里面的叶子盖的，烈阳看不到，风吹不到，它比较光滑，比较光亮，吃起来好像比较没有橘子的味道，稍微比较酸一点。结果后来发现橘子原来每一颗都这样，比较有橘子的味道。用这样来比例，我们每一个人现在的皮肤好漂亮，晶莹剔透，那些哦，刚刚生的小孩子很照顾。你看我们现在社会的人，偏不喜欢母亲节这么伟大，差不多40、50岁以上的母亲妈妈生的小孩子4个到5个，栽培这么多小孩，差不多40岁就已经很苍老了。照顾小孩、家务事，看他的手指头，或许也是做过老师的。看过这个手指头这个节目嘛？对不对？是好的手指头，现在哦，像粗一点的哦，那个就是做实验出去。这个手指头都很细细长长，这个地方都不会胖，这样子很漂亮的那种，像胶似的。所以科学来讲，相对的，我们会觉得妈妈很伟大，是妈妈一点吃过多。所以那些哦。这么多还要照顾小孩子，你家庭都不委屈，是现在的人重视外表，这样，这个是一个小孩、2个小孩，家庭都照顾。对不起啊，大家碰到的事情，这个相对的也是一样，所以前道是这样，你要越伟大，你要越付出，德性越所以让人前显贵，人后要怎样受罪？哦，你平常的德性都是跟。所以外表重视外表和内在，大家想想，那个内在才是很贵。你这一辈子，你说你长得年轻美貌、英俊潇洒，可是到50、60岁之间都已经到50、60岁、60、70岁就看你的德性。所以一个人到老的时候会老的痴呆，太可惜。前面修的外表，如果说你这一辈子都一直重视你的内在，到老的时候，老的时候才啊。我回来，再慢慢说等等。我姐姐我们来4天到2个月，做了多久？看状况，心情好的时候，心情不好的时候就觉得好。我姐姐讲一个小典故有一个人当他升学压力很重。可以看你们善良这么点，他觉得做人不是太痛苦的。然后他元军那边，阎罗那边，他说我当太压力太大，我下一辈子的愿望，让我当一只小鸟，天上还飞翔，我最喜欢。结果阎军说好，那我去当小鸟，结果小鸟当了以后，飞了，快乐。当了小鸟以后，觉得后悔，他说老鹰要什么？猎人拿枪要打，吃一口要看老几下，紧张的不得了。那如果当小鸟，不会害怕。你看人如果每天都紧张受苦，不会这个小鸟它都这个样子。他的小鸟在第2次就阎君那天，他说我后悔不当小鸟。那你呢？开始，我回去求你让我当狮子，狮子知道吗？放手不动。这个狮子就老鹰它怎么办？就是大概要放缓一下。当了狮子以后又后悔了，当狮子，所有的动物看到它都要逃跑。当狮子最无聊，追动物的时候凶猛，没追的时候就在变野。他又后悔，又去元军那边以后，元军呢跟他讲说：“那你要当什么？就是会动狮子会有。”那个爸爸说：“好。”把握最后一次机会，我要当皇帝，当皇帝。结果
好，最后一次机会，当了皇帝以后，又后悔了，说当皇帝以后日理万机，这个文武百官事情这么多，画家华丽的，我姐姐养生事情太多，家事小孩工作都一般，当皇帝，结果闹30几岁就肝病就死了，这些眼睛啊，肝这个不好，那你要怎么做？当平民百姓就像我们刚才一样，当平民百姓这样。另外一个点，他最聪明，放手，我什么都不要当。请问有没有那种不会死、不会生病、没有烦恼、不会好这个逍遥，他睡觉还有美女在陪伴，大概想钱到了。如果有那种地方，那我去轮回吧，看有没有。你先想一想说，没有，以后我早就去了，轮不到你。没做事有得吃的，太懒惰有，但结果有什么？不用做事有得吃的时候，就让他当猪吧。当猪是不是不用做事有得吃？是不是？所以哥姐姐，如果太懒惰，那会造成什么？小气大。我们这一段，因为这些内容啊，就第一段就介绍说，原本我们人原来就是在礼天的时候，大家是消耗常在。我们的交通工具是轻轨传统，不会塞车。因为有的人国外花莲在这里塞车怎么样？当时在礼天就是这样，没有阴阳对待，快乐的。可是呢，天地形成，然后要派人来实践，这个时间，大家来个就怕我的这边肚子饿要吃，冷热各方面，觉得还是人类比较好，所以没有人愿意来这边放假。结果因为这个宇宙天地的形成，自然的形成，人就是要来这个时间。这129600年就有一次，每次都会这样。结果他来的时候不来，然后就是好像有方式，还有内容他们去看。他这边要你活下来，结果大家在很痛苦的不舍之下，老师告诉说：“那我们哪时候回来？”然后就说：“好，到3期末节的时候就可能回来。”大家还是不放心，然后我们说：“好，就给你们合同，合同就是契约。”所以当时我们礼天要来凡天的时候，就跟上天啊立个契约合同。所以这个合同就是约定契约要回来，买卖是有契约嘛。可是这个契约给我们就放心，好，有这个契约我们就放心了。各位姐姐，6万多年之前拿着契约到现在，你还在吗？还在，忘记了吗？这6万多年之前的契约都忘记了，所以今天才有传道就给你合同，你当时是这么来的，合同传给我们，这合同原来就有，这样我们求到第一段大概这个报告就是这个原因。好，第二段我们一起念，对，开始。
天使，所以为了要教化大家，所以派下诸天仙姑。这些仙姑就是他们来已经修成了，他们知道他们已经来，知道怎么回去，好了，你看带路，他知道这么回去，所以带大家师兄弟姐妹说，跟着保证，就这样走没错。所以结果大慈大悲，他就是用各种法门、各种方式启发开导大家怎么回去。所以在这个当中有牵羊旗、弘扬旗，到现在是什么旗？末法最后牵羊旗的修行的法门，办道的大家都是顶尖的，境界非常的高，他们高加索取，所以用来比喻就像一棵树的枝干一样，向心力很强，就一点就通透修道。所以当时道在君王，道在君王。那到弘扬旗的时候呢，道在师路出家众。那出家众能够来修行的人都是很简单的，他起码都是通家出业。所以在弘扬旗的时候，你看很多的经典讲经说法，包括我们看书，他们对答的话都很简单几个字，大家都听得懂，很简单，都能够心领神会。因为当时能够来听经闻法也不多，比例不是很多。那是在弘扬旗的时候，那在现在白羊旗人数就多了。牵羊旗2亿，君子界这么多，弘扬旗2亿，那现在是92亿，有比例这么多。所以现在白羊旗的人，现在来看弘扬旗的经典、牵羊旗的经典，有的看，有的翻译，有的体会。所以我们要有一个概念，牵羊弘扬的经典跟白羊讲的道理不一样，绝对是一样，这公道。不因时间的改变，可是它的语言文字表达方式不一样，所以你也不能说我通通只有讲弘扬，差不多每个人都讲得水，不懂，讲一些不认识的人。那讲白羊的道理是把牵羊弘扬的道理用一种大家听得懂的语言来表达，让他的记忆。那印证经典就是，你看牵羊弘扬就是这样，把那个经典印证。这样才比较会入法，要好。这个我们要有一个概念。如果说学到一段期间，道理很深，知道道理深不深？知道道理不深。有一次我老师学一堂，就跟大家说，活了。他说，如果你什么有点自己语气啊，跟个老师是这样。各位同学快不快乐？大家，结果我们快不快乐？但是效果就打不出来。老师在讲说，你快乐的事情做太少，是不快乐的。大家知道什么是快乐的事情？你是修道办道的事情，做越多越快乐，这是老师讲的。所以老师说，有那么难吗？打不出。不做就难。老师讲不做就难，所以到底做了就简单，不做就难。所以各位姐来开班，大老爷来这边难吗？不来就来的很简单，要最少然后总看单，是不是？所以这个当中就是，刚刚讲的就是带出一些很多方式来成全度化。那白羊旗是谁演变的？白羊旗是弥勒祖师，这边讲的上天，老祖师上天来。所以大家想一想，老祖师的法相是什么？满腔欢喜，笑开天下，大不能容。那就怎么念？大不能容，表现满腔欢喜，笑开天下，尽佛。背什么一回事？主要是会背一个作业也很好。老祖师的法相就是让大家现在的众生，大家要欢喜，要快乐。现在的人都是想要找快乐。那牵羊旗、弘扬旗就不是让我们收心放下。那现在是道就在树里的每一个，所以带给大家真正的欢喜快乐。这是老祖师的宏誓大愿。
边有这么庄严的道场，当中上天了。不然大家想一想，连我们大家想一想，那这边什么特异功能，那有特异功能，也什么都没有，这上天暗中的波转，这是大家没办法感受的。怎么讲说天法，而且不可以？讲个人来讲，遇过的，像修到是说大家会说是言语双手越顺利，所以顺利，然后就会遇到每一个20个年前，大家都会相对遇到很多你修行路有一些考试卷，有一些为了要成长你，为了要栽给一些上天有一些考试品，然后有一过，然后有的内容，然后就太太啊，就看到修到一段时间，身体不好，本来很好，他现在不好，突然就不好，这就像测验一样，你是觉得修道是为了身体好才来，不好不会，这期间也是有所遇到这些状况，像是为什么呢？啊，很多晚上得回来睡觉，睡觉以上，啊，教什么事都要检查啊，你什么被状况特别多。那在这种状况之下，只有靠什么来支持？就靠你以前学的这些道理到底受不受用？这个时候就是要靠道理。当心里很难过，要崩溃，用道理来安慰，来彼此。可是呢，在这个时候有相对的一份的力量，我们讲的考验磨都，所以磨的话，不觉得感受磨是要开的。修道人会招磨，我一般讲招磨，实际上磨的话，它就是也可以叫做磨练，它也是要泛黑也要去训练。那老天怎么讲？考磨就是训练，不练属于在训练你耐心动作。那主要说会累的就是身体也是很好。当然，你说仙佛慈悲，那好一段，一个都不好，所以这个心性到这个过程好几年之后讲出来，大概时间上可以讲到遇到一个这种状况，长辈会想尽很多方式要帮你解决啊，去问哪一间庙很灵，哪一间庙是看因果啦，你为什么都没办法，这每天就是甚至活都没办法解决。可到那一间庙以后，就有这个申请，我到那边弄很多状况，那边就时间用不下去了，没办法。就去了以后，发现那位他都静下来，他们也是练静立下，然后对知道你的什么状况都很清楚。再看到你这个人主要说你不累，这个人是很多大菩萨给你保佑，不然怎么没命？因为你曾经去问他，什么天啊，什么都不能到身体啊就是不行，甚至严重到交代了，然后也感受讲这个师傅受罪，这已经没办法了。结果竟然他大菩萨帮你保护，不然早就没命。他相遇会很准，就看到后面，你们这个有天法，后面现在有射火了。他看到天法，他说你们这个有天法，他就那一声摇头赞叹。他说你这个月这么大，怎么聊？赞叹。他那一间庙里面就30个人，还有他们会托给他们来学习的。做道长，老卖瓜，吃卖金花，说你有天法，是别人这样讲。然后又看到或者母亲就跟他说，或者大姐过世，说美国就很伤心，故意就跟他说，那这个人怎么样？他一看这个人已经不在了，都没跟他讲很清楚。他说他嫁到一个很好的家庭，就是那就是家庭各方面先生都很优秀，可是他福已经不见不够了，福尽了就怎么？所以各位你看这个讲的也都很准确，所以这样让各位感觉到，各位就是上天讲到天法，这是这种不可思议的。会讲到三朝普渡，各位想想是三朝普渡，
然后下部什么？地下。这是一些就我们的祖先啊，甚至你的冤亲债主业力啊，这些都是借由人间来办。所以现在三朝不责任非常的重。各位姐姐，我们今天开了个班，大家来这里，你眼睛看不到旁边很远的地方，你的冤亲债主对吧？你的祖先你都在这里的话，而且才前几天遇到一个道歉，之前开一个法会，因为道歉他有一方面特别的，他会治病，还有一方面的那种好像无形的会助病。他为了去开那个班，前天我上次告诉我那个佛堂，从那个佛堂排到下面那个马路多长，好多人山人海的去评论。因为有一个看得到的。因为有一件在开班，他看得到就发现，奇怪，你们佛堂怎么下雨天这么惨？好多外面的人都在里面跪着，这怎么那么惨？里面的人坐在里面，他外面跪在外面，他眼睛看得到的是无形的在外面跪着在里面，而且他的顺序是这样排：先到的人在这前面，后到的在后面，坐前面他的业力因果出现。位置坐前面也好坐但是在打瞌睡的话，会不到，所以这个有它的息息相关。所以各位姐姐，你光来听到你有没有功德？多少的得到这是三朝不亡，不是说办到办一段期间三朝不真的不好说啊。我们地下就有好，开始办超法，今天办500个，明天办1000个，那人在说法在说。那无形的调查就好。各位姐，如果这样能够办的话，大家不要觉得那么现实。那为什么要3000大师要人间来办？我们用一个逻辑来分析。如果办地下幽灵，好，超法办好了，我们又造罪了，再把它拉下去。甚至呢，这边办好了，你又造罪了，换你又下去了，无完无了。造罪就是人，地下幽灵有造罪没机会了。该处分的、该忏的就在那边，这是人最严重。所以你看，一个人你好好修持，你是解决了所有的问题。跟你有缘的，在你的光可以超拔，可以沾光，参考。同学，就遇到一个这样的例子，在南部那边会有人在南部念书。那间佛堂要买那间佛堂之前，大家在找位置，那些我跟他南极老劝到。说要找往哪个方向去？有一间，那一间他们是什么？路冲，2间后天的2、30合并，用路冲，很便宜。为什么很便宜？那边住的人都不平安。我今天道歉很傻，我的便宜好，糟糕，已经买到那个人家不敢住。结果买了以后，上面要整理要改，发现机械什么都都没问题，是不是不能动，完全都停摆。那在这个状况之下怎么办？刚好先佛慈悲言谈情话，这代表说这边啊就是地仙守了好久的地宫，他们要求到守了很久在等。他说我们会帮你们助道，我们沾光，但是不要让我们求到。他们等好久了，因为这个因缘。先佛慈悲做讲好了以后。开始变动，盖好了以后，开始那一天要落成，而且好前去，而且呢，那时候我们在前面去，结果他办到说7天前他也做到，先讲好了，结果一位是地仙，一位是地宫，一位是地火，一看就是很像。在要来之前，因为在那边之前有位千岁，白素千岁，也求过道，他求过道那次借着。这也是很特别的，很少有说借着钱道，结果那个钱道借着他是常常会，结果钱谈了以后，开始要办到，那个去那间就进他来，就是站着不稳，然后就是跪着叩首，然后就站在旁边。结果他办到那一天，前面借身来求到了地宫、地火还有地仙，后面有6位就是好了，一般的一起要求到。在那个时候要讲道的时候，然后还上下水，这个要子你办到的
哇，他看又往前断到又先我在那边，结果后学发现了，在念的时候，念的声音不是很清楚，土地婆啊，地方稍微小声，结果那位来5000岁，他说重来，一次一次念清楚，连10条大愿一次一次的，我说不得嘛，就重新再念好以后，搞起来去点到，发现每点一下，那一位气天仙整个人都快跌倒，然后把眼睛睁不开，光很强的样子，然后点3下，前面2气天，前面3位气天仙，他都是3次的动作都做得到，他眼睛睁不开，后续在观察，后面那6个人。结果后面点6下，他的反应怎么样？完全一样。或许发现这没有分3天是很简单，他每次都这样。等到求完道以后，地仙他一直站在说妙，名师一指多么的妙。今天先这样，各位姐姐，我们求道以后，到现在都还没见到这样，所以没有这些肉。有眼睛，对外界习惯影响，这是跟大家来印证说3招。那又讲到说，名师一指超出描述，真的不念。相信各位姐姐看到，他们前面报告，像后学的爷爷看到吗？后学爷爷是在日据时代他有保证，后来他。精神，就是异常。精神异常，那就像一杯小一杯的啤酒，它可以这样喝一口就这样。酱油，一杯这样酱油，它一口也喝这样，差不多开始。辣椒这样一条，它这样从头吃到尾喝进去。那个茶叶，它在山上那个茶叶用妈宝，知道吗？泡着已经发霉了，那个茶叶上面长黄绿色，它可以这样喝掉，不会生病。说这奇怪不奇怪？那如果说跟他关心一点，说爷爷一起来吃饭，多关心几句3次经过，知道吗？等于是他没那个福来想，甚至呢要那个罪可受，然后自己马上折腾，甚至呢，人家要做生意的场，他可以走路走20-30公里出去，好像人家做生意场跟人家好像酒喝下去就断了。79岁回来还被人家打，有钱有种，找罪受。那事实上我们也没办法。那过了一段期间，我发现。他说大家家庭都有会办到学到再学到，有时候是有道才能说，就说如果求道的话，超常了不起。想说后学的爷爷一生这么痛，做这些事情也不值得自己，那怎么办？结果可不可以求道？前人讲说好可以，因为你没有在办道，别人都在做的，何况是自己？大家知道，像这种像精神异常嘛，有时候特别状况，你要求道不是很容易。无形的力量在挡住，就后学那时候后学念念书没上课，在暑假就要办到，结果点燃生去，检查了以后，那一天有9个人都知道，后学在房间里面不出来，请坛很庄严，结果要请后学爷爷出来，他怎么出来？突然间发作起来，他说82岁。将后学的跟后学一人搓一手出来以后3次经过请谈多庄严，后学爷爷出来走动因为后学爷爷还会拿刀要杀人，但他的状况很多，认识的人都会怕。结果他出来以后，坐在那个坑道那边坐下来，大家都赶快躲旁边去。那男生这边就把另外那几位正常的先办到了，剩下的主角是谁？主角是谁？后学爷爷就得于主角啊，作者后学代替会者，代替主角啊。结果就后学爷爷就这样，作者这样一点到没什么反应，没多久观音菩萨也来，他说今天是沾到子孙的光，不然谁都没办法求到。观音菩萨说亲自来护法的。经过这样以后，隔1个礼拜。下次打不敢再要来，就那时候家里是临时那个时候临时的白色火灯，
在隔个礼拜六，他旁边的邻居来听到了，那跟他一起来，他就有个庭院听到了，说这一次不敢再邀请我的爷爷。结果开始开发对，后学爷爷进了去做前兆班长位置，就坐着。既然都来了，没尴尬，就站起来就坐着。结果呢，听我后学看到的脸相，哇，好像微笑一直在看在听。结果就我伯拿一个回礼牌，大家一起接驾后手。后学爷爷一辈子从来都不拜拜，他跟着大家一直后手做一拜拜。大家跟他说：“哎，怎么这样？”有的是在说：“你跟你爷爷讲。”后学爷爷嘛，他喝酒鱼肉的，然后以前那个猪皮做的在吃的，他讲他吃素，不行，太难吃了。后学的父母亲当时还在吃素嘛，家里还有鱼肉啊、养猫的荤食，怎么敢讲？后来想一想，原来是有讲，不讲还不行。后学一边讲一边跟他生气，跟他说：“爷爷年纪大了，吃清淡一点，对吧？就身体会这样。”一边讲一边怕，就后学爷说好啊，那时候也是个技能，结果没多久后学就自己吃素，他吃素就是多上那些鱼肉，有是亲戚啊，牛角花都没有，放鱼下去那一餐不吃，就烟不抽，以前抽个新乐园，烟不抽，觉得不喝酒会往外跑，或者这样。过一段期间，后学打电话回家。想了很久，结果有人接电话，结果是谁？目前爷爷不自己告诉我，正常一个人在家里，然后这样一段期间，过了到84岁的时候，突然间状况吃完饭，我到客厅，因为他走的样子，起来之后扣100多手，全身有慈悲，然后或者就照这样，扣好了又来看他。心脏跳，像小孩子跳，后来越来越慢。当然，所有人要走很多习俗，亲朋好友。你家里有什么状况，谁身体不好，你赶快跟你爷爷讲，请他保佑。这时候这里叫后学去讲，而且这个时候敢不敢去讲？他说不是讲这些，他有去跟他讲说，爷爷在此道理没什么地方，因为他在家里。他都没听什么道理，300再次比如说什么晚上2条线，他配合些有些复杂，把他放松的进，跟他讲，好像睡着一样，就好像睡着了。那隔天早上，我想说人归公以后是要生软骨年，本来都很软，隔天身体硬了，这下子会怎么办？身体硬的时候就不太干净。身体软的时候，我们去达到什么情况？这个昨天早上8点多，原来是有来，刚好那位校长看到，后学爷爷在那边放笑，济公活人是在旁边劝他。这样我们知道了。后来南师开口，我跟他讲：“你放心啊，这只是为了好好修道，你放心就行。”才讲不到2分钟，突然间身体突然都不得了。邻居说：“这个警察是很多法师，不信的还是不信？说你有法师，就发生了如免。那后面妈妈5天丢着头发说，是不是跟着佛在修行？每次都有点。当然这是后学眼睛看人遇到的状况。来跟各位报告，这名师一指，超生了，这不分谁哦。各位姐姐，我们现在精神正不正常？”后学爷爷不正常的人干嘛这样？你们没办法。所以哪一天你如果身体很硬的时候，你会可能是什么原因？你放不下，你还执着，这都有可能。所以这个生人路边还是要靠一下你自己，所以简单一点搞清楚。你不要以后硬邦邦的，留下最后的身体可以成全，你要心理准备，就有个原因要放下。如果连开关都放不下，将来放不下。这个来开发就是心里要放下，凡事凡业先放下，这些就是专心出来过来。好，这个各位报告就是这一段3草5步。好，再下一段实验。
圣学，常记礼，无人追错，因时太无闲愁。垂金现灵光，海内平洲。会有道，也会有因力感。类似，像刚刚我们节课就讲到因讲对待。你看，只要来世间，每一件事情都是对待。各位前言说，身体健康、多健康，不行，因为有人生病，他健康才会显得你很健康。你说你很有钱，就是有人贫穷，有人比你贫穷，才会显得你很有钱。这个就是多一点常常道，那就要看你的旁边你健